哎，主席想要问一下，就是昨天晚上这个徐耀昌宣布要退党，那主席怎么看？那另外呢，因为这个考纪委还在处理嘛，对不对？那是不是党纪这部分还会继续再进行？国民党是一个大家庭啊，这个大家庭是属于全体党员、全体的支持者的，所以我们必须要有严正的党纪，任何人违反党纪，我们都必须严正的处理。所以考纪会会秉持这样的原则来处理。当然，我们于师啦，大家都是老朋友、好朋友啊，我们也感到非常不舍跟遗憾。但是还是回归一句话，这个大家庭是属于大家的，我们必须严正的按照党纪来处理。他怎么看徐耀昌他抛文，然后他列出侯友宜的四大罪状，然后还说国民党现在是逆势政治？我想侯友宜获得全体党代表大家一致的同意而来征召为党的提名人。那在过程当中，大家也看到侯友宜的民调是当时最高的，也是所有县市长立委大家共同支持的。那今天我们大家正在团结一致，团结努力。那我们希望这个过程当中，小恩小怨或过去的这些都不是重点，真正的重点是大家都在为了中华民国，为了两岸的和平，为了公平正义，必须要下架民进党，必须要团结努力来确保台湾的安全。所以昨天在质疑说这个游云龙的这一份民调，不过他就说如果把我们国民党那份民调当标准的话，应该要把那份民调拿出来给大家看。其实我们看到不管前天公布的媒体民调，或昨天晚上公布的媒体民调，都是非常一致的啊，就是最近大家看到的侯友宜的民调是不断的在上升，虽然我们现在是位居第二，但是我们绝对不敢自满，我们还是要持续的努力，必须要团结努力，最后整合起来，我们才能够下架民进党，才能够确保两岸的和平跟台湾的安全。那我们强调的这些媒体民调或者我们的内参民调是大家一致的，那尤教授也不必生气，我们只是说因为媒体民调好多家都在前天昨天也都分别公布，大家做个比较，做个参考就知道了。主席徐耀昌，徐耀昌有过台铭说徐耀昌是爱之深责之切。我还是强调，不管大家哈大我大一点，小我小一点，这个中间如果只有自我或者只有小我，一定是没有办法走出这个大局。那我们就是不要纠结在这些小我当中。大家共同努力啊，共同团结。徐耀昌有可能以无党籍投入苗栗的立委，徐耀昌有可能以无党籍投入立委选举，而且呢，有可能造成就是苗栗撒卡的那个舞台。我相信不会啦，因为他也参与了党内的初选嘛。那最后初选的结果，大家支持的是邱正军。那我也跟苗栗县这个中县长还有议长地方人士都谈过。那苗栗县的两席立委应该是相对稳定的，不管是我们邱正军市长参选的，或者是我们现任的陈委员，我们相信大家都会团结一致。